You're gonna do great tomorrow, okay? Thank you. 下意识的浪漫举动悄悄温柔着两个女孩的心，她静静地躺在她的怀里，她温柔地抚摸着眼前这个女孩，那份的深情，那份的美好。习惯了陪伴的两人后光明正大地相拥走在大街上，旁若无人般的暧昧。可今天翠花遇到了母亲跟继父，她第一次恐惧地松开了玛丽的手，那成了她心中无法抹去的伤痕。那天翠花被母亲约到咖啡厅，翠花感受到了恐惧，感受到了来自亲情的指责，家庭未来结婚生子，一切的一切都指向翠花的不负责，那是一种指责，更是一种命令。今天母女俩之间产生了巨大的隔阂，翠花的取向成了他们母女俩之间最大的障碍。母亲的态度让翠花选择了逃离，这也意味着她将要面临前所未有的困难。翠花恨眼前的一切，那天酒精的作用下她冲动了，随便找了一个男人，完成了世俗眼光里理所应当的事情。可完事以后她才明白，她拥有的只有孤独，那是对她跟玛丽感情的背叛，不可原谅的那种。纸终究包不住火，那天玛丽知道了一切，他曾经信仰的爱情，两人的温暖时光，在今天彻底决裂。You fuck some guy and you ruined us. 玛丽走了，这个孤独的房间里又只剩下了这个孤身一人的他。曾经他有选择，可如今他却把自己的生活过得一塌糊涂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玛丽悄悄出现，激情过后的冷静，那一天笑容再次让翠花变得异常富有魅力，一切都是因为玛丽的出现。那天他们暧昧一场，玛丽如今过得很好，学业成功，甚至有了新的女友。那一刻翠花慌了，她自以为的爱情最终没能经历起时间的磨难。他们曾经彼此相爱，相恋不弃，可如今一切都变了，爱会消失，爱情更是。